清洁皮肤，刮去脱毛部位毛发，清洁仪器灯孔，连接电源，长按电源键开机，短按档位按键调节能量档位，提供五档能量选择，选择适合自己的档位，戴上防护眼镜，避免刺伤眼镜。短按打光键开始脱毛，脱毛时灯口垂直于脱毛部位，每打一发移动一个灯口的位置，长按打光键开启自动打光模式。开启自动后，显示屏档位图标闪烁，短按打光键即可关闭自动打光模式，默认开启冰敷功能，短按冰敷按键即可关闭，再次短按即可开启，长按电源键关机。15分钟后可涂抹补水降温类护肤品。使用完毕，请断开电源，妥善保管，以便下次使用。